我们刚才呢已经概述了一下面向对象思想，以及举了几个例子，对不对？其实呢有这样的一句话叫什么？万事万物皆什么？皆对象。也就是说，我们学到后来，我们都能看，把我们现实所有的事物都看成是什么？是对象。比如说，我们用电脑看这个对象可不可以？因为它可以听音乐、看视频，对吧？我这个可以看这个对象，我可以说话，大家都能听到，对不对？然后还有水杯这个对象，我可以装水，我可以喝，对不对？啊，这都可以看成什么？对象啊。那么接下来呢，我再举一个例子啊，用面向对象思想和面向过程思想分别把这个代码体现一下，就是把谁呢？把班长装进冰箱，对不对？哎，这不是班长，把大象，把大象装进冰箱这个事情，我们来做一下。啊，把大象装进冰箱这个案例，我分别采用面向什么？面向过程和面向什么？对象来实现。来，大家认真听一下。面向对象，先说面向过程。面向过程很明显，关注的是每一个动作，对不对？所以我们首先要分析清楚它的动作有哪些。动作有哪些呢？哎，你说的很对啊！你晚上回去可以自己试一下。OK， 啊，班长跟你回去，大家都笑了，这是为什么呢？来，我们看一下。来，首先把什么？打开冰箱门这儿装进什么？装进大象。不要跟我说大象太大，好不好？有办法装吗？有。对，关闭什么？冰箱门。请问这3步动作做完，大象是不是就进去了？好嘞，我们如果用代码体现，看好了 ，class demo public static void main string x 到这儿 system 点 out 点 print line， 把这3句话是不是写下就可以了？打开什么？冰箱门。然后 Ctrl C Ctrl V Ctrl V 什么？装进什么？大象。最后一步干什么？关闭冰箱门。请问这个实现大家是否能听懂？如果能听懂，请你认真听。打开冰箱门的动作，我现在是写了一个输出语句，但是认真听啊，打开冰箱门的动作，打开冰箱门的动作，我现在仅仅是为了演示就写了一个输出语句，对不对？其实它可能需要做很多操作，能不能听懂？OK， 那么这个时候代码就比较多一些了。先说这句话能不能听懂？接着再说，假设我要多次打开冰箱门，代码一多，每次都写一遍，麻烦不？知道我想说什么不？我们就应该用什么改进？用方法改进，听懂没有？所以接下来就会写几个方法，3个方法 ：public static void open 放进去 ，public static void in， public static void close， 然后分别写上这句话。我还是假设啊，我只说有这样的现象，然后分别这3句话什么粘过去。请问，一旦这句话3句话粘过去之后，那么我的调用是不是改进？写了，不是写了，是写了什么方法以后，调用就改变了。怎么调用 ？Open in close， 哎，不是 enter 啊 ，in， 然后什么 close？ 请问现在是否还能听懂？哎，你发现，那我做这个动作，前面这些是不是就不需要了 ？OK， 做这个动作基本上就是按照这样的一个思想来做的。在这个思想里面，大家发现这是不是一个闷方法？
这是不是分别3个完成特定功能的代码块？其实这种代码格式就是我们面向过程思想或者面向过程语言里面最常见的思想。面向过程语言就是由很多很多的方法组成的，完成这个功能是由不同的方法调用完成的。能看懂吗？是不是有很多方法组成的？这就是面向过程语言的什么设计理念和什么开发原则。但是呢，这有个不好的地方，什么不好呢？看好了。首先说这个类，这是闷方法，闷方法里面它是不是要调别人东西？而你这里面的方法，那大家看看，打开、关闭，还有什么装进大象，我可能还有其他很多很多操作。将来你会发现，我这个类里面的方法是不是特别特别多？而且这些方法之间有关联吗？没有任何关联。也就是说，我这个类里面方法是乱七八糟的，跟 A 相关的有，跟 B 相关的有，跟 C 相关的还有，对吗？那这样的代码将来维护起来，你觉得简单吗？非常不简单，非常麻烦。你找一个东西，得从头看到尾，还得看看是不是能用的，有没有影响，对吗？所以面向过程语言，如果做小的项目开发，效率是非常高的，很快就实现了，对不对？但是它的后期维护呢，非常麻烦。所以我们就要用什么改进？面向什么对象语言改进啊？那么面向对象语言怎么改进呢？我怎么用面向对象语言来实现这个动作呢？我说老师，还这3个动作错。如果你想到这个，你就想错了。那我告诉你，怎么着让我们以后的想法更符合面向对象？就是我们怎么才能更符合面向对象思想呢？我告诉你，你第一步只要一想到打开冰箱门，那么你就是面向过程。能听懂不？不是让班长去打开冰箱门，对不对？我是说，一旦你想到了打开冰箱门这个动作，很明显，这是不是一个步骤？一旦想到步骤，你是面向什么的？面向过程的。所以首先想的不是这个过程或者步骤，你首先应该想这个东西，这个事情做或者做这个事情，做这个事情有哪些类呢？不是有哪些类？简单点，有哪些类呢？首先先问什么？先问类，再问什么动作？第二句话，每个类有哪些东西呢？第三句话，类与类之间的关系是什么呢？好了，你只有按这3个思想来这3句话来思想或者来思考，那么你将来就是符合面向对象思想的。首先，我关注点是到方法上了吗？没有，我先关注到谁？我先看有哪些类。第二个，我在想每个类应该什么有什么。第三个，我再关注类与类之间什么关系。有人说老师为什么这样想？我看有哪些类，说白了就是为了看将来能有哪些对象存在。我要看那个类能做什么，就是那个对象能做什么事情。第三个，类类的关系其实就是什么相互什么调用。这能听懂不？那么接着我们来分析一下，我们现在把大象装进冰箱里面，它有哪些类？把大象装进冰箱，我们来分析它的分析。3句话，先分析第一句，它有哪些类？哎，你们能想到大象，还能猜到冰箱，或还能想到装进，都是很好的。但是这个里面说一下如何分析有哪些类呢？其实有一门语言叫 UML， 统一建模语言 UML， 它就可以告诉你来做这个事情的这个东西呢，大家有空可以私下再去看一看。我在这里给大家说一个最基本的分析类的方式，叫名词提取法。比如说，一般来说，这个类应该是什么词？是个名词，人、学生、大象、冰箱、水杯、空调、风扇，是不是名词？所以一般来说，这个类应该什么词？名词。所以我们有个东西叫什么？名词提取法。
至于我说的 UML， 它是有一门专门的课来讲这个事情，大家有空再看。现在先记着最基本的名词提取法。那么大象装进冰箱，你们说大象是不是名词？所以大象是个类。冰箱是不是名词？所以冰箱是个类。将来还得有个 demo 类，我要演示这个案例嘛，对不对？每个类有哪些东西？大家觉得大象类有什么？进去，大象是不是装进去啊？冰箱类有什么？开门、关门，对不对 ？demo 类应该有什么？问方法，能不能听懂 ？OK， 那么类有什么关系吗？有 demo 类使用大象和冰箱类的功能，能不能听懂？最后我们代码体现啊，注意啊，我们首先用这样一个案例来让你区分一下面向过程和面向对象，对不对 ？OK， 让你有个什么感官的认识，后面再慢慢讲你就明白了。那么先说大象类，定义类用什么定义？这个名字你不会起大象，直接大象，可不可以？那叫 elephant， 对不对？就直接写大象。那么就是 public static void in， 能看懂吗？接着 class 什么？冰箱。那么这个时候几个方法，两个 open 和什么 close， 然后把 in 什么干掉，最后差一个什么 class 什么 demo， 然后问方法 public static void 什么问 string 什么 args， 完事儿，然后用大象调用方法，用冰箱调用什么方法？冰箱首先用冰箱调用开门，这是大象调用进去，最后冰箱调用关门。请问大家能不能听懂？那这样我这个动作是不是就完成了？哎，大家看，如果仅仅完成这点动作，你不觉得这个代码比刚才那个代码要复杂的多吗？但是它的后期维护性就好很多。比如说，我将来我觉得这个冰箱里面方法要改进一些，那么我找哪个类？我还会找到大象里面去吗？哎，由此可见，这样做我的结构是不是非常清晰？将来维护是不是非常方便？所以大家现在能多少感觉到一点面向对象思想的好处了吧 ？OK， 那么有点就说了，如果做一个项目比较复杂的，一般都会采用一种什么语言？面向对象的语言，因为它的后期维系要好，而且结构非常什么清晰。好了，到这儿呢，就给大家留这样一个什么感官的认识。那么我下面这个视频什么停掉。